完美眼霜让你每一眼都有爱。本节目由东方眼部护理专家完美独家冠名播出。玲珑小身材展开大实力。本节目由少女护理潮品 Free 飞指定赞助播出。做菜用鸡汁，恋爱真机智。本节目由太太乐鲜鸡汁调味料赞助播出。昨天你跟我说的话呢，我觉得我是有动摇的，但是没有明白就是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之前我一直以为你跟慧贤是双向的一个，然后我会觉得这个反转有一些唐突。我都跟他们都说过，我觉得我第一天特别感谢你，因为从上传到最后解析你都选择了我，我觉得挺开心的，所以我也想多跟你互相了解。所以我不是你的 first choice。不是 first choice， 这个就是你对我只有感谢而已。没有感，不是感谢，当然想跟你回到两街。我第二天也不会，我今天也不会继续把信写给你。这话不能在女生前面讲，对不行。充分吗？理由？我大概明白了。当时爸跟我说，他就很难过。他说他现在感觉自己像个笑话。我就说你们这样子越哄他，他期待值越高。然后，因为我一直也跟你们强调，不要请，不要请。对啊，没必要。我觉得李珊真的是人间清醒，李珊像大人哈。大早在喝这个呀，消肿了，我只能靠咖啡。但你可以试一试我房间那个完美小红笔眼霜，就它可以消肿啊，还有淡化黑眼圈啊，就特别适合爱熬夜的女生，简直就是急救神器。真的吗？那我等会回去试试。完美小红笔对熬夜脸确实挺有效的。今晚今天是很重要的一天，要打排球，打吧打吧，来吧。哦，生日了。哇，差一点，差一点。我觉得女生发一个吧。炸起它！哎呀哎呀！哦，好准啊！哦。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至于你，十八心碎了是吧？吃一个，我不喜欢吃这个。我们玩点游戏吧，三个字。你要吃这个？吃饭了。会倒。先放着，一会儿走的时候再收。
三个字，从谁开始？好走了。从我开始是吧？不好吃。不好吃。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哦、他去拿礼物去了。哇！哇！我好感动哎，到点儿了。哇！哇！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哇，十八！哇，谢谢。谁过生日啊？谁过生日啊？我告诉你们谁过生日、啊。你要不坐在蛋糕前？哎，你坐过去吧。好。我坐在这边许愿吗？等一会儿，让你吹。这个有一点寒酸，有一点寒酸。戒指吗？昨天。近一点。摄影师要求近一点。小崔什么都没准备吗？这送你的礼物有点寒酸。对对。谢谢。哦，但是自己做的。哦，贝壳项链，是贝壳手串。这些有用得上吗？那你觉得这位女士适合什么？因为她喜欢的女生跟我一样凶。啊，我觉得还是很贴心。哎，我很喜欢这种心意礼物。他肯定比我还喜。差不多哈。十八扳回一城啊，在我心里的地位。十八，这个可以。已经不是单独那个只会说土味情话的十八了。三二搂啊搂就不太好吧。一，这个是十八昨天自己亲手做的。为什么我们回来会那么晚？是因为在等他做这个手链。哇哦！又没什么想说的，我没啥。今天是金子怡的生日，我特别特别荣幸跟特别开心。能在这个时间段遇到你，我唱一首歌吧，好吗？这首歌曲送给你，送给子怡。啊，好直白啊！总有些惊奇的际遇，比方说当我遇见你，这歌超级应景。我不会把它当作游戏，因为我真心对你。哦哟，我很酸。好吗？你们也是第一次来海南吗？亚龙湾我是第一次。你今天真的很漂亮。甜蜜的时候。这好看吗？好看，城市里面看不到。我真的很喜欢这种感觉。十八如果是 X 的话，我都接受不了。十八肯定不是 X， 他这么投入。哇，亲自做的蛋糕。祝子怡生日快乐！哇，生日快乐！生日快乐！
有话要讲。要讲话了，要讲话，要表白了吧？其实在这里，我有一些话想对大家说，这些话是我自己心里的话。对。哎呀，有点难过了。他是第一个这么勇敢的人呢。用心了。怎么办？他没有在看他哎。就是，其实子怡。我真的特别开心，你当时在第二天的时候给我留了言，不论你是出于礼貌，或者是真的是有那么一点点好感，然后才选择那天晚上留言给我，其实我都很开心。我真的非常开心。其实我心里明白，就是，其实你，心里其实是有我的好兄弟，我的好舍友崔崔的。对，气氛一下就尬起来了。他为什么要说这话？不知道，应该让我们两个先彩排一下。但是其实我会，就像我昨天跟你说的，我不希望你会有负担。对，因为就是我希望就是你做你自己就好。现在你负担感爆棚，你这样人家超有负担好吗？因为其实我还蛮明白一个道理的，就是两个相同的人，一个是你很喜欢的，一个是你其实真的还好，然后他们做同样的事情，一个可能加10分，但另外一个可能就加2分。这应该找我们彩排一下，可能会永远追不上，但是我是属于那种，就是碰到自己喜欢的人。现在好难收拾哦，他手足无措。我就会比较主动，或者比较直接。哎呀，别，没事，你坐着就好，坐着，就是属于那种就是。就是属于那种，就是我相比于我害怕被拒绝，我更害怕我没有说出口的那种遗憾跟后悔。说得好。我还想对我的好兄弟崔崔说，因为你们两个有互留嘛 ，OK， 我就是我多少会有一点点的小失落，但其实真的。我不希望就是你会觉得愧疚于我，或者是觉得很抱歉对于我，真的没有关系的。就像我昨晚上也跟你说了，真的没关系，你不用心里有任何负担，我们就做好自己，然后跟随你自己的心走。因为我觉得兄弟归兄弟，感情归感情，这个没有关系的，好吗？所以我非常珍惜，无论是子怡、崔崔，还有你们大家，我希望我们每天都这样开心。我怎么觉得跑偏了呢？然后谢谢你们，谢谢。不尴尬，后面这一趴有点过了。刚才说那句话可能还好。但他就是一个真实的行动。你说话好听的，就是很不善言辞。这个蛋糕是你自己做的吗？对啊，做多久？没有很久。蛋糕也是吗？对，今天中午其实就是他去做蛋糕了。没事，来，我陪你碰。来，干一杯。不是，你为什么要弄我？你能别那么不这样吗？你能别那么不这样吗？
没事没事。没怎么样。可能现在就有点不开心，很正常。完蛋了，弄巧成拙。哇！我不喜欢陈志柱，我不喜欢陈志柱。他等于被逼到角落，因为真的很尴尬。可我觉得今天我很有压力，我不是我知道，没有了，那最后一首了，所有的歌都放了，对，我才觉得很尴尬。不是，我跟你讲，他不尴，不是不是不不不是不尴尬，就是我不是我不是那么尴尬，但这个东西是很明显的。但是你没必要在这么多人面前说，而且这事情你想私下里面就好了，但你在他生日的时候没必要说那么多，大家都挺尴尬的。现在别说了，回去再说。你先说想念过吗？不是，我跟你想的不一样，我真的跟你想的不一样。总要有人处理吧。老吴去了，老吴去了。我看你这么哭，我打算明年再给你过一次生日，你知道吗？看着我，你还想哭吗？看着我还想哭啊？嗯？看着我不想哭了吧？好吧，我都说了，下次你生日我来帮你过，总裁帮你过，要不要？要不要？嗯？不，走，咱们回去。坏了吗？嗯？坏了呗，重了。我觉得很好看。他像个大哥哥，就是那样子。其实老吴真的挺暖的。干嘛笑啊？啊？嗯。嗯。快，先坐会儿，先坐会儿。我们一起喝一个吧，来来来来来来来。
不好意思大家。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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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表演个节目吧，要不？什么节目？我想看他跳那个 popping。popping 谁会啊？啊，你会跳舞啊？谁跟你说我会 popping 呢？我没有说你会啊，但我想看啊。我不要你觉得，我让我觉得。霸总说了，学到了，学到了。我简单跳个。可以可以，没问题。那没有音乐，那就随便跳。随便跳，随便扭扭。随便扭。我记得我初中学的怎么样？是。啪啪啪啪啪，还可以，还可以。然后就 wave 下来。哇哦！哦，可以哦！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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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这样子啊，然后我觉得所有男生上来一起跳，来个群魔乱舞，跳一个给子怡看嘛。今天子怡过生日。行，可以可以可以。行行行。嗯，啊，手举起来，嘿，哇哦，这是干嘛？可以的，小子，小子好可爱，女生也可以一起的，真的可以一起的，而且嗨一下嘛，我不会，我真的不会。你带我们一下，你带我们一下，我真的不会。来来来，没事没事，你就带一下，带一下。手拉手吧，手拉手吧，手拉手。来，一二三，嘿。我们可以搞这种霹雳舞是吗？人了。对，人了。对不起，我的26岁生日怎么是这样子的？请注意，请注意，今晚被投票数最多的一男一女两位嘉宾将离开，请马上回到机智的小屋。如果你们在那个现场，可以做些什么吗？吃东西。金星，你会出来处理吗？我可能会就带下气氛吧。啊，真的还挺尴尬的，刚才。金星会怎么样？可能调和一下，因为很害怕尴尬。可能会像吴总那样，就是去安慰一下。18，他做的要比他说的好。经历这一次，我相信他会成长的。我们回顾我们自己的人生，都做过很多次之后，后来才知道我们有多糟的那件事啊，很正常。庆庆，如果有人为你这样做，你会喜欢吗？就是要看对方是不是你喜欢的。如果双方这个意向很明确的时候，其实是相对比较喜欢一些惊喜啊、浪漫啊、用心的。但是如果是还在了解期的话，确实。这个度得拿捏好，不然的话就会有点让对方感到压力或者是不舒服。嗯，哎，其实他刚刚那种感觉，其实我还是有一点点共鸣。你也做过这种？不是，就是男孩子他自以为是的一种心理。我认真的有一个好奇啊，就是我是那种觉得当众表白啊、浪漫啊，我肯定是很 OK 很有面子的，嗯，我觉得很有面子。但我知道有很多人害怕另一半在众人面前对自己做那些浪漫的行为啊什么的，是真的会想死。如果在大楼垂一个布条说“大王我爱你”，这个就很棒哦，哇，好浪漫。所以当众示爱，我们听起来就是只有大王这种。我可以，不管我爱不爱你，你都可以向我表白。欢迎大家走在路上的时候冲我说：“大王，我爱你。”所以应该18是被起哄出来的，是吧？可能慧贤跟小妮一直在助攻吧。18的预期值也很高。可是你是一个会不起哄的人吗？
很难。他都会起哄吧？我绝对起哄的。天哪！田老师，为什么我们喜欢起哄？从弗洛伊德的精神分析的这个理论的观点角度来说呢，成人尤其喜欢开这类玩笑，间接的满足了人们的生本能和死本能。我虽然不是主谋，但是有人制造了这样的氛围，我也乘机爽一把，高兴一把，爽一把。揶揄嘲讽挖苦他人，有一些吃瓜群众反正等于借机也满足了人的这样的一个也可以说是一个需要吧。对，说白了就是我们就是俗人。对，谁都难免俗。对对。所以教授，你觉得当众示爱是一个什么心情？我总结了四个字，知己知彼。嗯，对，像大王这个性格他很开朗，他即便是不是特别喜欢这个男孩，但是有人这样向自己表白，他也会觉得哎，挺有成就感的。对。另外的一个呢，像刚才十八他做的这种事儿，也跟他自己的这个性格有关系。他前面已经有了两天情绪，然后他的意识层面也许是想给子怡过一个难忘的生日，但是在他的潜意识层面，他是有这种愤怒的。人有愤怒两种情况，一种对内攻击，一种对外攻击。对内攻击最严重的结果就是自杀，对外攻击呢就是恶语伤人呀，或者说给别人带来一些伤害。其实以他的智商，他一定知道这个时候把小崔捅出来是让小崔绝对不会舒服的。嗯，所以说从潜意识层面来分析呢，他也许是有压抑的情绪的一个宣泄。可是田老师他的挫折感主要只来自一件事情，就是他以为他会收到子怡的一个讯息，结果没有收到。所以说第二个就是要提前做好应急预案。对，他如果欣然接受了，那我后边怎么样推向高潮。对对对，如果说是他拒绝了，那我怎么样给自己和对方都挽回余地，找个台阶儿。嗯，第三个就是也许是介于两种这种情况了，就比如说他们这种最坏的结果出现，你得有一个解决的办法，该怎么样去弥补。如果人能够做到你讲这几个要求，人生会无往而不利。很多的时候是说起专业知识来头头是道，活在生活当中一辈子稀里糊涂。是是，这真的很困难。好，接下来呢，他们要开始投他们觉得怀疑是 X 恋人的人，我们来瞧瞧他们怎么投的。下面请大家依次投出你怀疑的男女各一名 X 恋人。第一条线索中出现的一个状况很吻合他的性格，第二条线索的语气表述和他非常相像，最终我选择男嘉宾是十八。从整个过程来看，在我们去盘点 X 恋人的时候，他几乎没有什么观点输出，所以说我选择女嘉宾是。我很坚定自己的判断。他真的好分析哦，因为他是律师。我只能选出我觉得现在走对他来说比较好的人。这种跟大家分开肯定是很难过的。其实我有考虑说今天我到底要投哪个我怀疑的一个 X 恋人的对象，还是说放一个在这里并不是太开心的人走。
有纸吗？我有，我有。哇，好暖哦，好暖。他会投谁啊？和嘉培有怂恿的一个效果。另外就是基于今天小林的做法，我也很意外。下面宣布每个人的被投票数。首先宣布零票嘉宾。哇哦，小尼吹是零票哦。为什么？吕珊零票，有问题。吴文昌，一票。好，吴色一票。张慧娴。两票，魏贤也才两票，完了六六有点危险。下面宣布，被投票数最多的女嘉宾是。赵瑞章，赵瑞章，大家都以为是对他好。女生的话，我选六六吧，她好像每天过得也不是特别开心。女生，我投六六是因为现在目前六六的处境，有时候会真的还蛮尴尬的。通过第一天的线索，我和你昨天接触下来，我觉得你的性格非常直爽。不重要，我管他是不是 X。你看，你又不让别人了解你。你又不去了解别人，分手拉黑这件事情，我觉得只有直爽的人能做得出来，所以我投六六。我女生选的六六。对不起啊，六六。太惨了，六六。来了啥也没做。如果还是的话，那就太惨了。我觉得肯定不是 X 恋人。有点心疼他。下面宣布，被投票数最多的男嘉宾是。
林诗博，林诗博，哇，六个。我选择的男嘉宾是林诗博。这两天他的一个反应让我觉得有点太过度了。其实我还挺了解我学姐的，小林要是走了对他会比较好。我们今天能否得到这个机制的徽章呢，是建立在你对于刚才被投中的这两个人的身份，如果都猜对的话，你们就可以得到这个徽章。爱情三十六计，逃不过完美演技，用完美眼霜擦亮双眼，让我们一起进入完美推理时刻。哎呀，怎么办呢？纠结一下。我不纠结。我也不纠结。所以你们已经有答案了，对。那我们就各自说出来了，好不好？好，我现在一定要拿到徽章。好好，你说。为什么？主要是六六吧，开摩托车的时候说了一句话，就是管他是不是 X 恋人，不在乎别人的那种看法。十八就是他。就是像说的，恋爱中才会出现很多漏洞百出的问题。对，像个认真的恋人。对，我也觉得他们都是恋人。哎，因为我觉得六六她从一开始就是她是那个性格的一个女生。对，十八呢，就是我其实有跟她共情的点，所以我能理解她为什么要那样做，她也没有那个脑子去做 X 恋人。静静呢？我跟他们俩是一样的，都是认为他们俩是恋人，都是恋人。姐姐，对，首先十八，我觉得他可能确实是恋爱的经验，或者是表白的经验不是特别的多，他可能今天有一些失误，但是我相信他是真诚的，因为他的哽咽呀，包括他很多的精心的这些小细节，我觉得是非常打动我们的。这送你的礼物有点寒酸，对对。我觉得她是真的是想追求喜欢的女生的。六六呢，我是觉得，因为我刚才有看到关于 X 的信息。哦。六六可能跟我的得到的信息有一些不同。好，看看你们电话亭有没有办法帮你们得到徽章。好。已经出现三个人是一样的答案哦。我跟你说，魏兄可以有一个不一样的答案。让我想想啊，在魏兄思考的时候，大王你可以讲了吗？我写的是六六不是 X， 十八是 X。不可能，我跟大王的选择一样。哦，真的？你有什么依据吗？他确实这个最后的这个做法有点极端啊。对，可是即使你认为十八是 X 恋人，那你有理由认为六六不是 X 恋人吗？我觉得六六这么自我，他应该不会是因为想要当 X 恋人来这个变成这个样子，是不是？对呀、啊，我觉得他表现的其实挺好，就是其实挺可爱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比如说像老吴跟他聊天，或者他没有急于跟他的这个对约会对象拉好感，对，他一直在想其他人对他是什么看法。对，他太像一只无头苍蝇了。对，就是他就是在乱撞，他想试试看我能不能扑到一个爱人，他完全就是一个去等待恋爱的女孩子的状态。我们这六个侦查员目前呈现了一个奇怪的局面，就是你们三个人认为
他们被投到两个人都是真的恋人，然后这边的两位是认为六六是真的恋人，然后十八是 X 恋人。嗯，我觉得我还要搏一下，说不定只有我一个人得徽章呢。我来压一个，两个都是。哇哇！好的，揭晓喽。下面公布即将离开嘉宾的真实身份。赵瑞章 X 恋人 X 恋人、哦啊哦、X 恋人最失败的 X， 苍蝇哥对了50%了。黎诗博，恋人。全错，我们全错，我们俩反了，哇，全军覆没，没有徽章，你俩都反了，反了，反了，反了。但是六六确实不太像 X 啊，对，六六是我没有想到，对对，我真没有想到，我再也不相信自己了。恋人，恋人。委屈的孩子，我其实，不过不是因为，我可能难过是因为，因为我们九个人，有六个人投我。可能还是我自己做的不够好吧。但我会觉得很难开心，真的很开心。谢谢你们每位，真的，谢谢你们，真的。太难过了。没事，这个节目让他成长了。我觉得投我也挺好的吧。反正我这也无牵挂这种。跟大家相遇这份友情吧，还挺珍贵的，很难得，很难得的缘分。希望你们大家接下来的日子过得开心。
打蟑螂了，蜘蛛那是宝贝。唉，东西那么多、啊。其实我根本没有想到你是 X 恋人。我也根本没有想到。我觉得，我其实能够感觉到你第一天根本不是很喜欢我。啊？嗯，因为你不让我坐你旁边。错觉好吗？我一开始最喜欢的是你，因为我的美版就是那种很直爽的北方大妞。她每天晚上特别可爱，就在厕所里边就这样子。哎呀，又没有男人选我，嗯，我真的没想那么快，而且是在那种情境之下。是那天我们最开心的一天。小问题的，这真是小问题的。16岁生日怎么是这样子的？我要重新过。注意安全。拜拜。啊，上海见。你们好玩了，真的。拜拜啦。拜拜，拜拜，走了。好。你有想过今天就是走的会是自己吗？我觉得今天走的就好像应该是我自己一样。我完全没想到六六和世博会走。我有猜到他们。为什么十八会走？是因为我说的吧，给我们那个线索。他的讲话习惯很像会说那句话的人，所以我觉得还挺愧疚的，就是可能因为我的一句话导致大家把怀疑的点都放在十八身上。真的没事，我觉得这样会让我有点不敢再乱发言了，因为我觉得我随便一句话会导致一个人的走。选择都是每个人做的。珍惜
一起相处的时间。确实。恭喜大家，我们没有一个人答对的，所以这次没有徽章可以发给大家。我觉得我们只是反了，我比你们要对一些吧。那我们也只错了一个，我们也只错了一个。对啊，汤姆哥对了一半的，我只是不想跟你们一样而已。咱俩是全错呀，人都对了50%啊。没事，有魏晨哥哥陪你。哥哥。六六有给我们 X 的线索吗？他一开始敢选正中间那个位置坐在那儿。那我坐这儿吧。他下那个栈道之后，他看见他想选的那个人船上有两个人，他走到了一个没有人选的船上。Hello， 好远哦，你这艘船。这个是比较有目的性的，不想竞争激烈。对，他想要至少拉一个没有选择的人，这样的成功率会大。但是谁能想到下船后给外套的时候，他好像也把一个大家没接的外套接过来接过来披在。你这样说的话，他确实是有一些目的。要你要闭一下吗？我不穿。好呀好呀，给你给你。谢谢。他有采取积极的行动，可是他有试着在每一个环节都让别人喜欢他呀。可能正是因为每一个人都并没有回抛橄榄枝给他，所以我们被误导了。那就是他没有成功而已，他有在作战呢。对，他可其实尽力了，可能只是没有回馈到自己身上。没有，他给讯息给的很广泛，你看他一下给小崔，一下给吴总。你想他们今天聊天的时候有讲到一个话题，就是他说才刚开始嘛，大家可以培养嘛。我感觉他更像是一个自信的开放式在培养跟各个人的关系的那种。没错，他好像跟每个男生都有一段短时间的接触。对对对对对，只是没有回馈。所以田老师，你觉得六六的做的事情当中有什么是一般在恋爱中的人可以避免的吗？大家来参加这个节目其实都是本着要来寻觅爱情来的，而爱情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就是具有排他性。而六六呢，一会儿像这个是好，一会儿好像和这个人又不错，那这个是让所有的异性都会觉得非常恐惧的。嗯，我爱上他了，我和他就只是想我们两个人单独接触，他跟别人别的异性有特别多的接触，我就不高兴。还有呢，我们两个人独处的时候，我不希望有人来打扰，这个都是所谓排他性的反应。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这个六六跟很多人好像跟哪个男生都还可以，为什么最后大家觉得他是 X 恋人。我觉得一个核心的原因其实是爱情的这个排他性使然。在建立人际关系当中，我非常喜欢六六的勇敢跟主动，多方尝试跟别人建立正面的关系，我觉得是一个可以带给你收获的事情。可是这个人际关系是建立在友谊的前提，而不是建立在恋爱的前提。如果是打算要恋爱的话，那多方向的发展很可能会受到挫折，因为你会使别人怀疑你的忠诚度，以及未来能够对你做承诺的程度可以到什么地步。所以我们简单的提醒一下，希望大家知道自己在建立人际关系的时候分辨一下，你是要建立是友情还是恋情还是家人一般的亲情，然后再决定你的做法。那无论如何，勇敢地去追求你要的那一种人际关系，这是值得鼓励的。啊，这是我们今天的机智恋爱，我们下一期再见喽。就因为那句那个拉黑删除啊，就把我看出来了，还算机智，压力很大。我在我感情生活中肯定有遇到过，就是本来就他追我，但是后来我才通过别人知道他是有女朋友的，就为了跟我在一起，然后就说自己单身怎么怎么样，想跟我在一起啊，想结婚啊什么的，就这种。参加这个节目呢，作为 X， 我觉得来到这还是有一定的收获和成长的，起码交了一些好朋友，然后在这个环境里，
分析对方想法，我觉得感情上还是要多长几个眼睛吧，一定要多想一想，多相处，才能知道这个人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对你是真心还是假意。另外，千万不能盲目，一定要多相处，多接触，不要一下子就刚认识几天就在一起，千万不要。嗯，希望看这个节目的朋友们可以通过这个我们这些天的相处啊，还有小套路吧，还是怎么样，能帮助你们擦亮双眼，找到真爱，识别身边到底有没有类似 X 人的这种不太真心的人。约会的注意事项，首先呢，要学会打扮自己，至少穿着方面要得体，发型不会怪异，衣服不会皱得很难看，身上呢不要有奇怪的味道。其次，算好时间，提前准备，避免迟到。约会中呢，不要太拘谨，一言不发容易会冷场。如果能够适当的开玩笑幽默是最好的，但是呢要注意尺度。如果约会是看电影，那么就要注意不要大声的说话，也不要指指点点。如果是在外面吃饭，记得给对方留下点菜的机会，或者直接和对方商量着来，最后主动承担约会的部分费用。比如在对方购买电影票的时候，可以主动去买爆米花，还可以买两杯江江优乐美奶茶。这样的约会会暖暖的哦，营造一些浪漫的氛围。如果对方坚决要支付所有费用，不必拒绝，但可以表示下次你请。今天是女生福利日，来新人儿的 ，Hello， 这么活泼，哇！你们快看是谁来了？谁？哈哈，这都已经开始幸福的，幸福的仰泳。请问你们还要玩多久啊？你们快点换出来了！换装小游戏。直接变成他的玩具，不会又来一个六六吧？这个，我觉得三三危险。重要信息发布。这么多。下载爱奇艺泡泡 APP， get 更多精彩内容。来，哇哦，上新了， get 最新鲜的机智的恋爱精彩看点。爱奇艺微博、微信搜索豆芽表情，获取机智的恋爱同款表情。上微博搜索机智的恋爱，观看更多精彩视频。上知乎搜机智的恋爱， get 当代青年恋爱社交图鉴。曹操出行，出门在外打曹操，品质安全有保障。极速模式上线，用百度地图录制九句话，生成语音包。上百度百科看短视频，快速了解节目信息。感谢微博、新浪娱乐、微博综艺、微博台网、新浪综艺、全景数播传媒、冠臣传媒、乐达传媒、网易娱乐、搜狐娱乐、百度娱乐、今日头条、凤凰网娱乐、一点资讯、中华网娱乐、大众网、中国文娱网、南都娱乐周刊、会火、苗东百科、知乎、百度地图、曹操出行、天天辟图、稀客、观众网、天天狼人、速率充电宝、华莱士餐厅、每一家便利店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爱情